Hello， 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郝石。今天咱们接着来看《鬼灭之刃》，炭治郎马上就要跟玲珑大师一起修炼了。他的目标是成为一名鬼杀队成员，因为只有这样才能找到杀害自己全家的元凶，同时也是唯一能治好自己妹妹祢豆子的方法。鬼杀队全国共有数百名成员，他们以降妖除魔为己任，但是这个组织却是政府不承认的组织。那他们怎么赚钱呢？这些人也得生活吧？哎，你瞎操心了不是？自然有人给他们发工资，并且工资极高。这个我待会儿再给大家讲讲。那另外一个问题就是祢豆子怎么办呢？炭治郎要和玲珑大师一起修炼，还怎么照顾得了妹妹呢？答案是不用照顾。这个鬼跟别的鬼设定都不一样，别的鬼都是靠吃人让自己变得越来越强，而祢豆子竟然是靠睡觉，所以祢豆子自此就进入长眠了，完全没有成为炭治郎的负担。刚开始炭治郎的训练科目还是从山上往山下赶，只是难度越来越高，陷阱也越来越致命，然后是练习挥刀，每天要挥数千下。最后玲珑师傅把炭治郎带到一块超大的石头前，说你啥时候劈开这块磐石，啥时候就算毕业了。炭治郎天天照着石头挥砍，奈何石头一点事儿都没。就在他快要放弃的时候，突然有个戴兔子面具的少年出现，他挑衅了一番炭治郎后，便用木剑语气开打，把炭治郎打晕后，有个小女生跑出来治疗炭治郎。自此之后天天如此，直到半年后两人又一次开打，炭治郎终于先发现对方的破绽，一刀划开了对方的面具，然后这一男一女微笑着便消失了。等炭治郎反应过来，发现自己已经劈开了这块磐石，这么长时间的努力总算见成效了。这时玲珑师傅走过来说，我本不打算让你去参加鬼杀队的选拔赛的，因为之前我培养的孩子去了之后都没有再回来，可是你这么优秀，我决定还是让你去试试。晚上玲珑师傅给炭治郎做了一顿丰盛的晚餐，他说人要好好吃饭才能成长，而鬼也是如此，吃的人越多他就会越强壮。翌日炭治郎便前往藤席山参加鬼杀队选拔赛，这座山周围种的有很多紫藤花，鬼是很怕这种花的，所以被抓到这座山上的鬼就天然的被紫藤花囚禁在山里，以用作对新人的试炼。来到会场，炭治郎看到有很多其他的选手和一对黑白发小姐妹主持人，他们向众人叙述了选拔赛的规则。这个规则相当简单，只要在这座山中存活7天就算胜出，不要求杀多少只鬼，选手只要能自保就行。于是当比赛开始后，炭治郎就想跑到场地的最西边，因为他觉得西边比东边能更早的沐浴到朝阳。哎，难道漫画的世界太阳是西升东落吗？怎么可能会是西边先见到太阳？炭治郎盘算的挺好的，但跑着跑着便闻到了鬼的气味，他立刻警觉了起来。突然一只三角鬼从天而降，有所准备的炭治郎轻松躲开，但就在他想要发动攻击的时候，没想到身后又冒出来了一只黄毛鬼。炭治郎一下子要面对两只鬼，心里暗叫不妙，可谁成想这两只鬼竟先互打了起来，谁都不愿意把这个猎物拱手让给对方。炭治郎看准破绽，来了一招水之呼吸的四肢形，直接砍掉了俩鬼头。鬼魅里的攻击招式都是用什么什么呼吸来发动的，这个后面会有详细的解释，反正大家现在只需要知道炭治郎跟着玲珑师傅学的是水之呼吸就好了。普通的武器就算砍掉鬼头也是杀不死鬼的，只有鬼杀队配的日轮刀砍掉鬼头才能杀死鬼，而炭治郎现在手里拿的是玲珑师傅的刀，所以杀鬼无忧，大家尽可放心。这时一股刺鼻的气味窜入炭治郎的鼻腔，原来竟是一个大胖子鬼正在追赶另外一个选手。大胖子鬼打出几只触手抓住了逃跑的那人，炭治郎想要上前帮忙，但他心里也非常害怕，这么大块头的怪物，自己的胜算会有几成呢？他哆哆嗦嗦的犹豫了半天，最终一咬牙还是出手了，水之呼吸二之行水车，他成功把人救下。大胖子鬼一看炭治郎头上戴的面具就知道他是玲珑的学生，因为47年前就是玲珑把他抓进来的，所以后来他就很针对玲珑的徒弟，凡是玲珑的徒弟来参加选拔赛全部有去无回，之前一男一女那俩陪练就是死于这只鬼的手下，他们作为炭治郎的师兄师姐，化为魂魄帮助炭治郎修炼。多年来大胖子鬼已在这座山上吃掉了50个选手，他自身变得相当强力，只要是被他盯上的新人基本上就没机会进鬼杀队了。大胖子鬼的一番话成功激怒了炭治郎，导致他呼吸紊乱着就冲向了对方。大胖子鬼从侧面打出一拳，直接击飞了炭治郎，而炭治郎刚刚救下的人在这危难关头又当了一把逃兵。炭治郎晕厥了一下，迅速觉醒，躲开了大胖子鬼的后续攻击，然后他利用自己强大的嗅觉来感知对方从何处发动进攻，闻到了是地下，炭治郎迅速腾空躲开了大胖子最擅长的阴人招式，但是人在空中不便改变形态，大胖子鬼趁机又打出一只触手，没想到炭治郎竟早有准备，在空中避开了这夺命第二击。此时对方巨大的破绽摆在炭治郎的面前，他踩着大胖子鬼的胳膊向其冲了
了过去。大胖子鬼觉得自己吃了那么多人，早已把脖子的硬度练得堪比石头，这小孩是绝对砍不掉自己的脑袋的。但是他万没想到，炭治郎一直以来的训练内容就是砍大石头，拳击中水之呼吸，一之行水面斩击。而听着唰的一声，大胖子鬼的脑袋就和身体分离了，大胖子鬼死了，那剩下的小鬼又岂会是炭治郎的对手？所以他很轻松就坚持过了七天。此番参加挑战的共有20多人，而活下来的只剩下四个。黑白发小姐妹恭贺他们正式成为鬼杀队成员，只不过现在他们是最低阶的队员。队员总共分为10个等级哈，从高到低依次为甲乙丙丁戊己庚辛壬癸，队员之上就是队长，漫画里称之为柱。刚开始出现的义勇就是现任的水柱，而林龙师傅乃是前任水柱。柱有点类似火影忍者里的影级选手。小姐妹让大家选择球钢，以便让工匠为自己打造专属武器。球钢就是日轮刀的原材料，然后还给每人配了一只送鸭，方便大家接受任务和互相传递信息。镜头来到鬼杀队的东家这边，他们家族姓产屋夫，现任主公叫药哉，鬼杀队就是产屋夫家组建的。之所以组建这样一支出力不讨好的队伍，是因为他们家有一个诅咒缠身，导致他们家人都活不了多大岁数。什么时候他们消灭了鬼王，什么时候他们家才能破除这个诅咒啊？这些在动画片里目前其实都没有交代哈，具体详情等动画片更新了咱再继续讲吧。那产屋夫家给鬼杀队最低的鬼级成员开的工资是每月20万日元，要知道在当年日元可是相当值钱的，日本普通士兵月工资也就才1块多。我甚至怀疑作者是不是搞错了，给折算成了现在的购买力了。药哉通过送押得知有5人通过了测试，可是刚才我们看到的只有4人，也就是说有个人刚才没出场。炭治郎回到林龙师傅家，跟自己的老妹抱头痛哭，还把自己斩杀了大胖子鬼的消息告诉了林龙。林龙说有些鬼是拥有特异功能的，俗称血鬼术，但是每个鬼的血鬼术都不一样，有的会上天入地，有的会变换形态，在与其交战时要学会随机应变。这也就意味着炭治郎接下来所要面对的战斗将会丰富多彩。转眼15天过去了，钢铁大师亲自登门给炭治郎送来了锻造好的日轮刀，这刀在他主人第一次拔出来的时候会根据主人的属性变换颜色，而炭治郎的刀却是非常少见的黑色，连林龙和钢铁二位大师都不知道黑色代表的究竟是什么属性。这时宋鸦从天而降，对炭治郎下达了第一个任务命令，西北小镇连续发生少女失踪案，此乃鬼作祟无疑，炭治郎需尽快赶往该小镇将鬼斩杀。然后炭治郎收拾行装便准备上路了。林龙师傅拿出之前打造好用于装迷豆子的箱子送给了炭治郎，这箱子又小又轻便，关键是还很牢固，迷豆子缩小身躯后刚好可以进到箱子里。炭治郎背着妹妹很快便来到了西北小镇，他通过强大的嗅觉很快便找到了鬼的踪迹。这时镜头来到一个路人小姐姐这边，一团黑影跟着她进入了她的闺房，然后趁其睡觉之际把人家抓进了黑影之中，看来这就是这只鬼的血鬼术了。而鬼在施术的时候气味最浓，炭治郎迅速将其定位，用刀插入地面后果然出现了一个黑洞，他顺势把小姐姐抢了出来，然后一只红眼蓝毛鬼探出头，煮熟的鸭子被炭治郎这个红毛小子给抢走了，鬼焉能不气？一场大战即将上演，关注好时下期继续。